你别拽我！哎呦，你喝多了，送你回房。走。我没喝多，侯爷。 무한우라는 게 밝혀진 후 거리를 두는 그녀에게 这一声侯爷，你是改不了了是吗？除了侯爷，你叫我什么都可以。 그리운 이름을 불러보는데 严正，你叫严正。那以后我都叫你严正，可以吗？你的手疼吗？常宇，还我。